公司领导递给了下属一把手枪，但却要求他射击面前的机器人。下属不太理解，可还是选择了照做。下一秒，机器人迅速进入警备状态。领导劝下属最好乖乖照做，可当下属扔掉手枪后，机器人却并没有识别到扔枪的动作。警告倒计时仍旧在运行，意识到不妙的工作人员急忙拆除机械面板，被威胁的男人这才慌了神。为了避免被机器识别，男人只能向身边的同事寻求帮助，可他却像个烫手山芋一样被推搡出人群。倒计时结束，机器人的机枪手臂开始疯狂扫射，等工作人员拽掉机械面板的电源，男人早已被打成了筛子，一条人命就这样活生生被断送。公司老板非常生气，但气的却是他的几千万因此打了水漂。原来城市里犯罪率居高不下，签约运作警察团队的科技公司为了节约成本提高效率，特意制造出了一个不用吃饭不用睡觉，可以24小时到岗的机械警察。但没想到仅仅在测试阶段就出了人命。就在老板大发雷霆时，公司里另一个员工站了出来，既然纯机械制造的警察容易出故障，为何不尝试半人半机械结合的形式？他的提议立马得到了老板的支持。可到底有谁会自愿被改造成机械人？关键时刻，这个名叫墨菲的倒霉蛋送上了门。在和搭档外出执勤时，墨菲接到一伙劫匪抢劫的报警。这时的他还不知道，这群劫匪是怎样一伙亡命之徒。好在墨菲和搭档经验丰富，巧妙地利用警车小巧灵活的体系，通过走位成功打中了其中一名劫匪。可奈何劫匪根本没有人性可言，竟然利用受伤的同伴来拖延警察的追捕。看着猖狂至极的劫匪，墨菲和搭档果断选择追了上去，可支援却迟迟没有跟上，导致两人在搜查的过程中遭到了劫匪的埋伏。墨菲被劫匪头目打了个正着，惨无人道的劫匪头目完全将墨菲当成了活靶，墨菲的右手被一枪捅破，而这群劫匪却压根都没打算让墨菲活着离开。枪声吸引了被打晕的搭档，可看着正在被炮轰的墨菲，搭档却无能为力，最后眼睁睁看着墨菲被一枪爆头。可让劫匪们没想到的是，被打成这样的墨菲竟然还有一口气，但紧急送医后的墨菲却很快被宣布死亡。可墨菲不知道的是，无药可救的他转头就被送往了科技公司。等他再睁开眼，面部已经被安上了电子面板。可因为墨菲入职时所签的协议，他的记忆被全部清除。经过改造之后的他只属于科技公司的私有财产。经过长达几个月的改造和测试，由墨菲身体改造而来的机械战警正式被投入使用。不明所以的同事纷纷赶来参观。经过开机调试，即将上岗的墨菲还被植入了3大定律：服务大众、保护无辜、维护法律。警察训练测试阶段，墨菲的表现成功惊艳了所有人。可他习惯性收回手枪的动作，却引起了生前女搭档的注意。女人被喝醉了酒的小混混当街骚扰，即使女人交出了身上所有的财物，小混混们依旧对女人死缠烂打，最后甚至还拿出匕首割掉女人的头发以此取乐。女人越是被吓得惊慌失措，小混混们就越是猖狂。危急时刻，一辆警车突然停到了附近，可下来的却是一个浑身机甲的机械警察。小混混见状还想拿女人当人质，可机械警察却不慌不忙地瞄准了他。虽然瞄准的位置有点奇怪，可却100%保证小混混们再也不能欺负女人。而机械警察的神奇之处还远不止此，但凡有人遇到危险按下报警按钮，他都能在最短的时间内抵达犯罪现场。铜墙铁壁的身体根本就不惧怕子弹的攻击，而且没有一个罪犯能从他的手底下成功逃脱。可让机械战警墨菲一战成名的，还是一起绑架市长的案子。墨菲交代谈判专家喊话吸引劫匪的注意，而他自己则利用身体里自带的热成像，精准锁定了罪犯的位置，随后一招穿墙而过，轻轻松松将劫匪制服。随着这次营救行动公布于众，机械战警迅速在民间走红，而也是因为他的出现，城市犯罪率显著下降。设计研发机械战警的工作人员甚至当众夸下海口，保证40天内让城市犯罪率降为0。殊不知他的张扬跋扈引起了公司副总裁的嫉妒。You fucked the wrong guy. 副总裁还特意警告男人，最近要多注意安全。但让他万万没有想到，副总裁竟然敢雇凶杀人，而且勾结的还是本市最大的犯罪头目。眼镜男向来以心狠手辣著称，而他之所以这样嚣张猖狂，也是因为有副总裁这个保护伞。可副总裁不知道，眼镜男前不久残忍杀害的警察已经被改造成了所向披靡的机械战警，而且渐渐的，机械战警被抹除的记忆开始恢复，所有参与杀害他的劫匪名单通通呈现在了他的脑海中。墨菲第一次不服从指令，擅自外出开始执行任务，而他生前的女搭档注意到了他，搭档上前询问他的姓名，可却并没有唤醒他生前的记忆。女人见状直接叫出了他的名字 Murphy, it's you. 听到这个名字后的他果断开车离开了警局，恰巧刚出门就遇上了曾经杀害他的劫匪之一。墨菲不知为何说了一句话 Dead or alive, you are coming with me. 劫匪清楚地记得这句话，墨菲生前也说过，所以他立马认出了机械盔甲下的墨菲。 We killed you! We killed you!
录像里不断重复的这句话，更加唤醒了墨菲体内沉睡的记忆。制服劫匪后，墨菲闯进了警方的档案库，经过系统库的对比，他很快找到了杀害他的犯罪团伙成员。而为首的眼镜男的犯罪记录里，清清楚楚地写着一项杀害警察墨菲的指控。可当打开墨菲的档案，却显示已经死亡。顺着档案里的家庭住址，墨菲找到了他生前的家。虽然已经人去楼空，可还是成功唤醒了墨菲生前关于家人的记忆。家破人亡的打击终于让墨菲决定复仇。机械战警只身闯入犯罪团伙的交易现场，可却并没有引发劫匪的恐慌。几十个劫匪齐刷刷瞄准机械战警开火，但却没有给对方造成一丁点伤害。相反，机械战警一枪一个，两枪一双，打得劫匪们毫无还手之力。不一会儿的功夫，厂房里的2对犯罪团伙就被轻松制服。可他们不知道，这样一个所向披靡的机械战警是由一个活人警察改造而来。而这个劫匪正是杀害警察的凶手之一。一度机械战警都想要擅自处决了这个劫匪，可他体内要维护法律的指令，还是没能让他下得去手。但劫匪前脚刚被交给警察，后脚就被运作警局的科技公司副总裁保释。但机械战警也并不打算放过副总裁，他包庇罪犯证据确凿。可面对即将到来的机械战警，副总裁却不慌不忙，甚至主动为战警敞开了大门。在战警进门后，乖乖服从逮捕的指令。可战警刚准备上前执行任务，身体就开始不受控制的抽搐。原来在生产初期，墨菲就被秘密植入了第4定律，不能攻击科技公司的高管，否则就会导致机器失灵。而副总裁一心想要销毁墨菲，他派出了第1代有故障没能投入使用的机械战警。刚刚失灵的墨菲一时还没能恢复攻击能力，面对机器人的攻击也只能勉强逃命。可第1代机械战警却有一个意想不到的漏洞，接连试探了好几次，他竟然不会下楼梯。好不容易鼓起了勇气，却一个没站稳，直接滚下楼梯。趁他猪叫的间隙，墨菲成功逃离，但却因为觉醒了自我意识，墨菲即将被警局强制销毁。危急时刻，墨菲生前的搭档及时赶到，女人将墨菲带到了废弃工厂，有了可以维修的工具。墨菲被改造后，第一次见到自己如今的模样，能证明他身份的只剩下一张脸。即使这样，科技公司副总裁仍旧不打算放过他。他勾结劫匪一起，计划用一批重型武器彻底摧毁墨菲。根据墨菲体内的追踪器，劫匪团伙很快找到了墨菲的藏身之处。可拥有自我意识后的墨菲，不光拥有机械的身体，还能思考出聪明的计谋。声东击西的招式成功让他拿下一血。本来被视为猎物的他，很快转换猎人身份，但劫匪头目却射伤了墨菲的搭档。好在墨菲及时赶到，谁知劫匪却不慌不忙，甚至直接扔掉武器。原来头顶他的同伙早已埋伏多时，墨菲被掉落的钢筋砸倒在地。意识还清醒的搭档抓住机会解决了埋伏的劫匪。为首的男人气急败坏，拿起钢筋就要杀死墨菲。好在墨菲的身体还能抵挡住了攻击，谁知劫匪调转方向，将钢筋径直插入了墨菲的身体。墨菲也不甘示弱，违背定律当场处决了劫匪。可墨菲还不能放松警惕，还有一个人必须要付出代价。墨菲擅自闯入科技公司，并且当众播放了副总裁杀害员工的证据。眼看罪行暴露的副总裁露出真面目，试图劫持总裁逃出升天。墨菲因为被植入了不能伤害公司高管的准则，而迟迟无法动手。关键时刻，总裁急中生智。You're fired! Thank you. 墨菲成功惩治了触犯法律的罪犯，无论是去世之前，还是被改造成机械战警，正直的墨菲都将是一个称职的好警察。